每个人都有梦想。现在大家也在讨论中国梦。何为中国梦？我以为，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，就是中华民族近代最伟大的中国梦。因为这个梦想啊，它是凝聚和寄托了几代中国人的夙愿，我们每一个人的个人的前途命运，都是和这个国家的前途命运，都是和这个民族的前途命运密切关联。国家好，民族好，大家才会好。秀水泱泱，红船依旧，时代变迁，精神永恒，事业的发展永无止境，共产党人的初心永远不能改变。我坚信，只要全党全国各族人民团结一心，苦干实干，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巨轮就一定能够乘风破浪，胜利驶向光辉的彼岸。让我们踏上新征程，向着新的奋斗目标出发。